观众朋友们，大家好，今天带来女科学家为地球和平释放可怕巨兽毁灭地球的科幻灾难大片《哥斯拉2怪兽之王》，并为您对金刚大战哥斯拉的剧情做最权威合理的预测。红莲哥斯拉大战外星三头巨龙有多霸气，今天我们就一起见识一下。女主圣母是一个科学家，这天正和女儿小丽在吃早餐，帝国组织基地传来怪兽发动的能量暴动，上古魔蛹此刻疯狂释放着能量，即将破蛹而出。小丽看着闪耀着银蓝色的庞大茧蛹，一脸向往。这时上古巨兽摩斯拉话音刚落，摩斯拉破茧而出，所有帝国组织的人都兴奋无比，但在摩斯拉的一阵怒火中，控制网直接变红，随后开始攻击周围的士兵，这直接让摩斯拉开启了杀戮模式，几口浓痰就消化了几名士兵，随后叼中一个士兵直接吃进嘴巴。在摩斯拉发狂中，一名科学家要按下毁灭按钮，圣母阻止了他。在摩斯拉的敌视中，小心翼翼走到前方，打开声纳箱，声纳箱释放出一种奇怪的声波，圣母企图和摩斯拉交流，但摩斯拉没有平静下，反而变得更加狂暴，直接朝他杀了过来。小丽为保护母亲抢了工作证，冲进基地要拉母亲离开，但母亲丝毫不放弃，还在鼓捣。摩斯拉直接暴躁到极点，在最后一刻，声纳箱居然模拟出怪兽交流的声波，暴走的摩斯拉居然变得安静的像一只蚕宝宝。小丽用手触摸安静的摩斯拉，在场看见这一幕的科学家纷纷开心不已。此时基地大门一声爆炸，无数武装分子杀进来，对基地的人员无差别射击，顿时血流成河。领头人卡当夫原是一位前英国陆军上校，后来外甥当皇帝被毒死了，自己小短腿的儿子又叛变了，一怒之下黑化成生态恐怖分子，心态极其暴躁，尤其是对天上飞的巨龙恨之入骨。卡当夫掳走圣母母女，抢走声纳箱，计划释放全世界的怪兽，进而毁灭全世界。与此同时，帝国组织首席科学家史密斯博士正在和军方进行谈判，军方的人主张毁灭所有的巨兽，让史密斯博士交出所有巨兽的躲藏之地，但史密斯博士却提出人类要和巨兽们共存，让巨兽成为比人类还要高一等级的存在。此刻云南秘密基地落入暴恐分子的消息落入他的耳中后，直接不管军方的人离开会场去找男主。男主是一名动物学家，圣母是他的前妻。原来在5年前哥斯拉在旧金山发生大暴乱，他和圣母生的儿子死在那场暴乱中，从那时他就一蹶不振，离开圣母一个人生活。此刻他正在科罗拉州森林中用长焦大炮拍摄群狼猎食的画面，天空上一辆高科技猛禽战机出现，史密斯博士带着助手找到他，直接将圣母和小丽被暴恐分子带走的消息告诉了男主。男主和博士交谈中，众人明白到声纳箱居然融合了176只怪兽声音。男主为了救女儿和前妻，乘坐着猛禽一号进入了帝王组织的百慕大基地，高科技战机落入4号停机坪。在基地中，男主得知摩斯拉已经在瀑布中准备化茧成蝶。此时，帝王组织的武装头目计划要活捉摩斯拉，男主不同意，扬言恐怖分子不会盯上摩斯拉，而是其他更为强大的怪兽。话刚说完，基地外来了一只史前巨兽哥斯拉。距离海上要塞仅仅1200米，庞大的能量直接让要塞陷入特级警报中。武装头目直接下令要塞全面开启武装模式，一时间要塞中所有战斗人员就位，探照灯将海底照成白天，脉冲炮全部移至对外。巨兽一声怒吼，基地瞬间天摇地动，所有电脑纷纷失效。男主大声叫着不要开火，帝国组织的人最终听了男主的话，一时间所有人都放下手中武器按钮。此时的哥斯拉果然没攻击基地，随着防护罩降落下来，一个超级巨无霸背上闪耀着蓝光，霸气侧漏的朝他们游了过来。看着5年前导致他儿子意外死亡的哥斯拉，男主情不自禁的向怪兽走近。哥斯拉确认了男主身份后，熄灭了蓝色警报灯，一个甩尾离开了要塞。哥斯拉一般不会离开巢穴，一定是地球上有什么恐怖的生物要出事，影响了地球的平衡。在一阵询问中，男主知道了南极洲有一个无比恐怖的零号怪兽基多拉。随着史密斯教授的讲解，原来南极的冰封基多拉实力恐怖如斯，身体极其强悍，不仅可以口吐引力射线，而且三头三脑，背生龙头双翼，聪明诡谲，所到之处电闪雷鸣，还有断头重生的本领，更使其斩之不尽，杀之不绝。结合哥斯拉也去了南极洲，男主明白到卡当夫一定是去南极洲解开零号怪兽封印去了，于是立刻赶往南极地。在卡当夫的带领下，南极秘密基地里的实验员全部被杀，圣母和小丽乘坐升降电梯来到南极地下基地，在这里他们要释放最强的巨龙怪兽基多拉。就在准备炸开坚冰释放基多拉的时候，男主所在的部队杀了过来。男主看到圣母和自己女儿，直接冲了上来，想让女儿回到自己身边，但面对自己的苦苦哀求，女儿却是被圣母无情地拉了回去，随即按下了手中炸弹，只听见一声巨响，顿时排山倒海，所有人都向升降电梯跑去逃命。混乱中，男主和女儿老婆分开了。在两辆电梯急速上升的时候，基地开始全面崩溃。圣母带着声纳箱和女儿上了卡当夫的飞机逃离，来不及离开的无数特种兵被就地掩埋。
南极地面直接被炸出万米大坑，看基多拉没彻底释放，圣母将声呐箱加到功率，基多拉彻底暴怒，一条千米带尖刺的尾巴伸了出来，接着一颗两颗，不，还有第三颗龙头，这直接吓坏了看的特种兵，基多拉展开杀戮，瞬间无数人被踩成了武大郎烧饼。特种兵对着基多拉疯狂射击，直接惹怒了基多拉，仰头对着苍穹蓄力，一口惊雷喷出，金色闪电雷激荡而出，众人全部变成黑芝麻糊。男主上了高科技战机急速逃命，眼看着男主乘坐的高科技战机即将被摧毁，地表一阵蓝色闪光，哥斯拉救驾来到，一个地球绝不能容忍两个强大的怪兽，哥斯拉一声爆炸怒吼，两只史诗级超级怪兽开始了战斗，哥斯拉直接咬住基多拉的一颗龙头，然后按住龙头一个爆摔，基多拉狂怒了，直接使出十万伏特雷电劈中哥斯拉，哥斯拉应声倒地，哥斯拉彻底怒了，原子吐息狂喷而出，基多拉一头躲过，金色闪电直接将哥斯拉电倒下，原子吐息直接扫向人类，最后基多拉推哥斯拉掉下万米巨坑，基多拉彻底发威，眼看着男主等人就要被屠杀，帝国组织军团的高科技战机出现，对着基多拉一阵狂轰乱炸，眼看哥斯拉站起来马上就要腹背受敌了，基多拉展开庞大双翼径直飞上苍穹离去，在狂暴的能量中男主直接被震晕，随后男主醒了过来，这时帝国组织的人纷纷过来指责圣母，要知道爆炸案件就是圣母主动按下的，男主也非常苦恼，妻子为什么会变成这样，说圣母，圣母就到，圣母打来电话和男主解释为什么释放怪兽，原来在圣母眼中地球已是强弩之末，人口过剩、污染、战争的作用下，圣母认为人类就是地球的罪魁祸首，必须要将多余的人类清除。不愧是圣母啊，那要不你带个头原地嗝屁，减少人口压力。圣母认为自己是全世界的救世主，只有她一个人在拯救世界，男主直接呵斥她，女儿小丽也是不断哀求，但根本不能阻止圣母，眼看着火山上的怪兽即将出世，军方连忙疏散平民，拉顿从火山熔岩上伸出滔天巨爪，宛如一只喷溅着火星子的大扑棱蛾子，振翅一挥，其飞行时带来的暴风雨音爆使所到之处满目疮痍，一阵的带火狂风，车子房屋纷纷被吹上天空，人类导弹炸在拉顿身上，但拉顿根本无伤，男主发现基多拉就在附近，于是提出借基多拉杀掉拉顿，帝国组织高层立刻通过男主提案，直接让高科技战机转头向基多拉飞去，拉顿向攻击自己的战机飞去，所到之处遮天蔽日，巨大的黑色飓风卷飞了大量人类，拉顿一个加速直接冲进战机，两爪子轻松捏爆飞行员紧急弹射墙，把伞跳，结果被拉顿一口吞掉，飞行员吓得直接傻掉，瞬间就想逃票，但拉顿一个死亡翻滚，无数战机就像苍蝇一样被直接完爆，哟，拉顿的大爪子直接抓向战机核心，万分危急，此时终于来到基多拉地盘，拉顿顿时大叫飞天，拉顿就和基多拉互相厮杀，但帅不过三秒就被基多拉一口金色闪电将拉顿击倒在深海，刚刚救下一群难民，三头巨龙基多拉就飞跃而至，就在千钧一发之际，哥斯拉一口将基多拉叼进深海，海水中哥斯拉的战斗力不断提升，在狂暴的战斗中直接咬下基多拉的一个头，就在哥斯拉胜利的时候，军方发射破坏者导弹，能够使两公里内的全部氧气都化为虚无，只见一袭白光过后，汹涌的海水上浮现出众多鱼类鳞片，哥斯拉也是没了生命迹象，似乎是玩完了，而巨龙基多拉一飞冲天，原来基多拉是外星来的怪兽，根本就不怕这种地球元素导弹，只见基多拉没了一颗头，直接向天空飞去，翱翔在火山之上，一声怒吼下，他断掉的头直接又生长出来，随后就仰天一声万佛朝宗的嚎叫，亚利桑那州油田出现油井怪兽，慕尼黑也出现了山体怪物，日本、印度，一时间世界各地的巨兽都抱起发难，响应君王基多拉，这时男主也分析出零号怪兽不是地球怪兽，而是从外太空入侵的生物，他召唤出地球的全部怪兽就只有一个目的，那就是毁灭地球，只有杀掉基多拉才能阻止其他怪兽毁灭地球，卡当夫兴奋对着基多拉说了一句兽王万岁，小丽看到这一幕直接大叫着讨厌圣母，随后小丽独自一人偷着声呐箱从通风管道爬了出来，随着基多拉的一声吼叫，摩斯拉也开始化茧成蝶，张开了一双巨大的美丽夜光翅膀，此时的世界各地到处都是巨兽们引发的灾难，满目都是地震、野火、海啸。与此同时，男主准备坐着战机去卡当夫秘密基地营救自己的女儿，飞机即将起飞的时候，他看到天空裂缝中闪耀着圣光，原来是怪物之后摩斯拉出现在海洋之上，此时不断挥舞着光芒翅膀，不断给哥斯拉灌输生命力，但这样太慢，急需金刚给他烟柿子检测，于是男主提议使用核弹来补充哥斯拉，帝国组织的人通过后乘坐核潜艇进入海底世界，由于海底漩涡的影响，核潜艇不能定位哥斯拉的具体位置，下降到海底深处后，核潜艇上降落下无数的小型侦察机，在一阵侦
侦查的时候，发现海底世界居然有像亚特兰蒂斯一般迷惘的城市人类文明。没错，这就是海王的老家，海王之家哥斯拉的衣柜。这里的民众把哥斯拉当神一般的供奉，但此地不能保证百分百发射核弹成功，需要一名战士用自己的生命来手动引爆核弹。世界各地都有被怪物入侵，军方的人不断跟怪兽战斗，保护着平民。你看，这都是圣母给这些大兵找的活。战斗场面异常激烈，分分钟都有大量平民和大兵死掉。小丽爬上广播厅，在这里打开声纳箱，一时间世界各地的怪兽都停止了战斗。这个时候的圣母才发现小丽一个人偷走了声纳箱。而在深海地下，此时的史密斯博士决定牺牲自己来完成这个高难度任务，开着探险号向地心穿越而去。来到地底世界，背着核弹一步一步爬向高台，直接按下了核弹开关。随后史密斯博士来到哥斯拉的面前，用手抚摸着心中信仰，永别了老朋友。随后地下世界一阵白光，核弹释放出巨大能量，海底世界大爆炸，核潜艇直接被波及，一阵剧烈无比的摇晃后才有惊无险地冲上海面。此时全世界的怪兽停止了攻击，直接引起了基多拉的报复，一定要杀了喊出停止声纳的人。核潜艇刚浮上海面，此时海面出现大塌陷，随后哥斯拉现身，他被唤醒了，他从衣柜里走了出来，对着天空就吐出一口原子能量，蔑视地看了一眼男主们，直接下潜入海底甩尾走了。面对女儿的失踪，圣母终于不再坐以待毙，直接要去营救女儿，但卡当夫不允许，圣母直接掏出了枪械和恶徒们一阵对峙，为活命的卡当夫只得放圣母离开。此刻基多拉已经狂暴来袭，杀向小丽，直接将声纳广播摧毁。随后他找到抱着声纳箱逃命的小丽，一口狂暴的电闪射了出来，小丽只能不断拼命逃跑。眼看小丽被逼到绝地，即将要被基多拉喷死的时候，哥斯拉一口原子吐息喷吐而出。随后小丽转头，她看见了背上闪耀着蓝光的哥斯拉。此时哥斯拉跟着军方的人一起开始对战基多拉，阿尔法战机直接朝基多拉发射导弹，但根本奈何不了基多拉。随后哥斯拉和基多拉就开始最终的决战，两只史诗级超级怪兽战斗一触即发，顿时一阵地动山摇。而男主不顾危险在战场不断寻找女儿，哥斯拉和基多拉疯狂战斗，但基多拉的近战能力还是比哥斯拉强，三颗龙头疯狂撕咬哥斯拉，哥斯拉顶不住，一口原子吐息喷了出来。此时摩斯拉飞过来支援，一口蜘蛛网吐了出来，将基多拉的三颗龙头封印在大厦上。哥斯拉用身体撞碎大厦，眼看着基多拉倒地，哥斯拉和摩斯拉要终结他的时候，怪鸟拉顿被召唤冲了出来，两只飞行怪兽在天空上不断战斗，一阵飞翔撕咬，地下一阵爆炸火海，哥斯拉占得上风，咬住基多拉头颅，在大厦上一阵摩擦，暴怒不已的基多拉咬住高压天线，一时间基多拉充满了无数金色闪电能量，空中无数的飞机都坠落倒地，哥斯拉也被狂暴能量震慑的节节后退。此刻摩斯拉也跟拉顿战斗到了最后时刻，一尾针刺穿了拉顿身体，但自己力竭不行了，能量满满，基多拉直接抓住哥斯拉飞上高空，将哥斯拉扔了下去。哥斯拉像流星一样坠落向地面，被扔下地面的哥斯拉被摔得半死。摩斯拉爬上哥斯拉身体，展开残破的翅膀向哥斯拉冲去。基多拉一口闪电变成了虚无，无数的能量落在哥斯拉的身上，为他补充能量。我向你飞，雨温柔的坠，向你的拥抱把我包围。此刻女主终于幡然醒悟，过来和男主一起救下自己的女儿，随后为了保护哥斯拉用声纳箱来引开基多拉，但此时的她已经走到了穷途末路。此刻的基多拉不断啃咬着哥斯拉，红莲状态的哥斯拉终于激发了最强的红莲状态，和基多拉大战开始，一上来直接就是大招红莲爆破，将基多拉的翅膀燃烧殆尽，又是一阵红莲能量冲击波，瞬间基多拉的一颗熔炉被毁灭了，红莲哥斯拉一脚踩在基多拉身上，顿时基多拉的身体闪电反噬，直接灰飞烟灭。电影最后，所有的怪兽都来到这里，还有投敌的拉顿也臣服哥斯拉，把天赋带给了哥斯拉。哥斯拉当之无愧是怪兽之王。而电影最后的彩蛋中，我们看到卡当夫在买到了基多拉的一个头，不知道这是不是哥斯拉大战金刚的剧情提示。而金刚大战哥斯拉就要上映了。作为两个超级大 IP 和史诗巨兽，你更看好谁呢？根据商业逻辑，这两个超级 IP 谁被打败都不好使，最后肯定是双方打着打着发现是一场误会，最后联手对抗更强的怪兽。根据好莱坞和历史上各类武侠片，什么座头市大战独臂刀、座头市大战用心棒、美国大队长大战钢铁人，都是打到最后一笑泯恩仇，一起打更大的反派。所以哥斯拉大战金刚的剧情应该是这样，哥斯拉成为万兽之王后严重威胁了地球秩序，从小父母双亡的金刚每天疯狂练肌肉，最后还锻造出了最强兵器，走到哥斯拉面前怒吼，你也流血吗？面对手持武器的金刚，被阴谋家蛊惑被迫出战的哥斯拉果然不是对手，就当哥斯拉战败快要死掉的那一刻，哥斯拉流着泪怒吼，杀我可以，快去救玛莎，金刚瞬间定住了，更加愤怒，抓起金刚，玛莎是谁？你为什么要说那个名字？原来金刚的母亲就叫玛莎，可是他小时候
父母就被杀害了，而把哥斯拉抚养长大的女人也叫玛莎，于是两人化解误会。但此刻一个更厉害的反派出现了，于是两人携手打败了反派，哥斯拉牺牲自己战胜了对手，但地球面临着更大危险。为了保护地球，金刚找到了神奇女大侠，开启抱团之路，搜集各路神兽，成立了战斗联盟。电影结束。当然，双方打架最重要的还是要用动机，猜到动机，情节就不难猜。情节也有可能是这样：双方因爱生恨，反目成仇，拼死血战。哥斯拉和金刚本是一对恋人，结果后来哥斯拉从男人的衣柜里出来了，爱情它不就破裂了吗？就打起来了，合着金刚还是个母猴子。好了好了，开玩笑，哥斯拉大战金刚赶紧上映吧，我已经等不及看金刚做那啥检测了。不过哥斯拉烟柿子我已经看过了，我想看钢柿子，不知道有没有。好了，以上就是本期视频的全部内容，关注我，带你看更多经典电影。